朋友们，最近几天我都没有怎么拍视频，你们听我的嗓子还是很哑，因为我的感冒还没有恢复，脸上还冒痘痘，整个人的状态不是很好。而且最关键的是，我的这个感冒还传染给了小宝宝，他也在流鼻涕、咳嗽，我们都很着急啊，想带他去医院看吧，又怕交叉感染，因为他现在还没有发热，胃口还是可以的。去药房买了一点小儿感冒药，还得稀释很多给他吃，因为他才刚刚2个月。唉，什么都不懂的年龄已经要开始吃药了，做父母的看着心疼啊。外婆听说甜甜感冒，一早就打车过来看了，亲妹妹也一起来了，还有舅舅也是一脸着急的来了。亲情是无价的，正因为他们喜欢我这个外孙，所以也会很关心我的孩子，就像他们自己的孩子一样。这都是有事的，后头带外来的。后头必须也跟啊。后来不，请他姐，是他姐哪个人？不那，我一个师哥带头。小甜甜啊，希望你健康快乐的成长，不要生病。